这是我的玄关，有点乱。进来的时候会有一个小企鹅跟你敬礼。现在这个鞋子是因为，就是对，为了要有别的意图哈。然后进来了之后呢，这就是我的客厅。大家可以看到这个线板这一类的，包括地板呢，都是前屋主留下来的。我就直接用颜色去盖掉它原本是属于比较宫廷式的这个风格。大家可以看到我用的是比较灰色的，因为客厅是比较方正的嘛，所以就用一个大的圆地毯，把这个空间弄得比较活泼一点。目前为止，我觉得都还算是半成品嘛，因为搬家你不可能一次都把自己想要的样子都买齐了，应该是慢慢的去看。那现在这个小圆桌上有很多我的收藏品，都是关于 Kobe Bryant 的。其实从初中开始，我就开始收集很多他的杂志啊，包括他的简报啊，就是很追星族的追星族这样子。对我来说，他就是一个教会我人生很多道理跟不放弃还有坚持的一个人吧。还有这个。总共只有500份，然后这是500份里面的70份，这样在这个脚下有写。啊，你怎么拿到的？忘记了，真的。带大家看一下，Kobe 的鞋都在这里大概有12双左右，然后还有更多是没有出来。然后我会留一些比较就是特殊颜色的鞋子，这样子。带大家到视听室，这就是视听室啦。我希望朋友来到家里的时候都是认真的，聊天就聊天。那如果你要看电视、要看影集的话，你就可以在这个视听室里面。然后这个视听室里面还会放一些杂志跟漫画，还有一些书籍，因为是视听嘛，所以读书干嘛都好严格。一些剧本啊，然后还有一些井上雄彦，大家都知道。这一间摄影室是一个比较复古的。他是把我们当装潢师在解释吗？我们不是介绍棚内装潢的节目。这是二手的一个柚木的电视柜，很多保存的不错的，有当时那个年代的味道的家具，其实都还蛮能够帮家里添增一些色彩，然后可以在不同的空间里面得到你想要的那个氛围。然后这里有放一些历史悠久的产品哦，飞轮海的第一张专辑，然后我们的第2个版本，越来越爱，太热最后一张，想入非非演唱会，怎么会有人在家里摆这个？写真书，一本是在日本拍的，一本是在台湾拍的，还有一些飞轮海的一些 CD 啦。好，差不多了，电量不足了，完毕。你真的很爱介绍哎！你把我们当装潢师吗？就是连这是前屋主的线板，然后连这个也要讲，什么灰色啦、二手柜啊，每件事都要讲。炎亚纶，谁会把自己出道以来的作品放在电视机旁边？不会啊，那就是为了节目放的啊。谁叫你为节目放，就要看你生活的样子啊。但是它也是藏在某个角落啦，只是如果藏在角落很乱，所以我把它堆在那里。所以只是一拍完之后你就把它塞回去，就塞回去。那如果我们去你的视听室，就是不试也不听，我们就在吃泡面，这样怎么样？可以 ，OK。然后看手机，看 iPad。我不喜欢这样，就是我会强迫大家要相处，对啊。所以你就会把我的手机拿走，说来聊天。我会说现在是怎样科技冷漠嘛，就这一类的酸言酸语这样。对。然后你朋友就会听，我朋友会啊。如果他继续看手机呢？不太会有这种。可是万一有来电，可不可以接？可以，没有那么严格。来电的话，很害怕。没有要搞得那么紧张。哎，不然这样好了，就是因为 Sandy 也是很棒的得奖的主持人，所以 Sandy 问炎亚纶一个非常厉害的问题。哇塞，这招好强哦！来！天哪，我平常在看《奇葩说》的时候，没有觉得现场那么恐怖哦。你为什么从出道到现在偶包都这么重？哈？
他有你觉得我偶包偶包吗很？重吗？对，那是因为你不认识我吧？就是真的不熟嘛。今天我们两个到底来干嘛？他倒是没什么，他倒是没什么偶包，他很没有偶包哎。可是他有别的让我们吃惊的事情啊。但你们可以直接问，我们可以直接问哦。可以，我也不知道是什么，但我也不知道对，请问一下，你是不是等一下，你让我很紧张，你要问什么？这还好？他会直接回答你那，不是很好吗？这样好收场吗？天哪，你要问什么？请问一下，你跟其他飞轮海的成员还有联络吗？没有，是因为不喜欢他们吗？不是玩在一起的人，对，说不是朋友嘛，因为我觉得不用假装，我也是不想假装的人啦，所以我讲出来并没有贬义，我只是觉得说啊，这真的不是啊，平常也没联络，那你如果要假装给大家看是一个朋友，那我要怎么去一直圆这个谎？对啊，是说跟谁不是朋友？就团体，哦对，是队友，但我觉得朋友还要再进一个层次了，对，诸如此类的，真的没有什么太多的交集，有到讨厌的程度吗？有些时候，某个时期，什么时期？竞争比较激烈的那个时期，就是你们最那个对，出片最多的时候的时候，然后再气什么？气什么？气价值观不同吧。就是有时候我们的粉丝会吵架，吵很凶那种，就是连现场签售会，你会以为同一个团体的同一群粉丝应该是要爱屋及乌这样子，但是不是这么一回事，就是暗潮汹涌。但是我是会那种，哎，好了好，不要，拜托，真的很不喜欢。但有人就不会劝阻这样子，谁不会劝阻？就是那个人。Sandy 是谁啊？人福哥吧？他又不是飞轮海的，我不是566，记错了，对不起哦。哇，Sandy 你很会闪避问题耶。可是我真的不知道是谁，因为我到昨天还在跟他说，我从来没有追过飞轮海，哎，完全不知道他们在干嘛。谁？你们团队不是有4个还是3个？就是比较常被我跟我一起写出来的那个人。一德同学知道是谁吗？你知道是谁？应该吧？那你讲，你没有包袱，你讲吧。大东哦，这很难讲，这要看每个人的个性。对啊，因为你的粉丝为你吵架的时候，你不一定想要干涉他们，你会觉得那是他们的事情，所以这不一定值得生气啊。或者是说怎么说？以前跟车是真的蛮夸张，就是我们一台车，然后后面大概会有10几部那种箱型车吧，这都不重点，重点是他们规劝很多次，不要超车，不要直接就是拦截我们的车这样子，就是好多次。但有一次我真的受不了，因为太危险了，是他们一弯之后，我们的车是整个偏移的，然后我下车就大骂，我就说你们在干什么？就是玩命吗？就是以后不要看到你们，我已经讲好多次，但是他们还是会出现。但是那一群超车的人就是他的粉丝。你看吧，徐丽骗子怎么收拾，就是这不是很尴尬吗？我觉得很精彩啊！你觉得很精彩吗？我觉得很为难了，怎么办？所以，可是他的出发点是保护粉丝不要那个受伤啊。Sandy，你爸爸在这个时候听到这种回答，就会讲一个这种打圆场的话，把它带过，是不是？就说大家要注意交通安全啊什么的。没有啦，马路如虎口，大家要注意。他们自己把火力转到你这里。对。我等下会再回来这边。我只是觉得刚刚那边有点严重，我想要走开一下。那样就算严重了吗？我觉得为难的地方是那群被指责的粉丝可能会有话要讲。哦，我觉得是跟我每一次访问偶像的时候，我们真的比较自在，我们可以聊天嘛。对。啊，偶像不一样，因为偶像要满足很多人的幻想，是，然后他们有他们的责任在，所以炎亚纶当偶像这件事情就被问了几个事情。第一个，他干嘛对粉丝这么凶？然后你到底有没有想过，你开始当偶像以后，你要跟粉丝维持怎样的距离？因为你没想过，还是不明白？到现在还不明白。现在比较好，是因为现在是很多粉丝是从小争吵到大，所以他们大概知道我的
底线跟 range 在哪里。你的底线是什么？不要问到私人情感，其他都可以。以前也是会，他们就是会用很八卦的心态来问一些事情，我就会当场就会怼回去。说这个跟你有什么？当场是说当面吗？对，或者是说在网络上面，就是这到底跟你有什么关系啊？对，那他们被这样对待以后，万一说他们很失望呢？没关系，我有曾经说，你如果觉得这件事情你没有办法再追我，那你就离开。所以那个粉丝渐渐变少了，你 OK？我觉得他们会明白啦，就以后他们突然有一天长大了，哦，原来当时候他们是这样，亚伦为了是这个原因，告诉我要知道自己的底线，这样子，他们会知道，然后也许会回来，也许不会，不知道。你当明星以来开心吗？其实开心，其实是开心的。你有感觉到威胁吗？就是当偶像这件事情是的确要面对很激烈的竞争，来自跟你年龄不同的人越来越常出现。对，甚至同样的角色就会有竞争者，很好啊。可是万一你竞争力降低了就不好啊。所以我一直在找到一个我不一样的地方吧，就是我会努力的去把自己空洞的地方补起来。你打算当偶像当到几岁啊？偶像这件事情不是自己说想当到几岁就当到几岁。你如果察觉到别人不让你当偶像了，就不当了。其实应该会开心吧。OK， 对，然后去干嘛？演一个认真的角色。你是说你愿意变成一个演员，不再是明星？有冲突吗？没有冲突，可是不一样。就是对，就是比例上可能调整一下。对。所以你的意思说，你到了有皱纹、白头发的时候，你愿意让观众看见那个样子，而不至于说我不能接受，我要躲起来。就是对，不会，除非是地中海啦。你这地中海，有些很棒的演员是地中海，你这样讲真的很没有礼貌哦。我没有办法接受，我自己没有办法接受我自己那样的 look。有人地中海很帅啊，是啊，对啊，加油。这没有需要加油。我知道我们都有这样的时刻，就是看到别人的父母亲的时候，心里面在想说，哎呀，我们怎么没有生在那样的家庭里，不然日子可以过得很好过，难免会有这种幻想。对。可是 S， 你有没有想过，就是你知道某人的爸爸是谁的时候，你有没有想过说，天哪，还好我不是他的小孩？我会想说，如果我是他的小孩的话，还蛮倒霉的。说实话，我有想过当你的小孩是什么感觉，很 lucky 啊，很 lucky 吗？你有是一个超级 open 的妈妈哎，我知道，可是你也很古怪啊，只是会在家喝一点小酒而已，没有什么古怪的地方。我们等下请来的这位来宾呢，就他有一个很特别的父亲，所以我们等下访问他是要很礼貌，是不是？怎么可能？就是要问很多他爸的事情啊，我超好奇的啊。你现在手上看的节目是《花花万物》，这个节目是由雪花马尔斯绿啤酒赞助播出。世界虽然无聊，还好我会创造。雪花马尔斯绿。等一下，我们请进来这位来宾，他还带了一个朋友来，然后呢，我们可以研究一下这两个人，各自展现自己个性的方法。是。好，我们先欢迎这位女生进场。Hello， 大家好，欢迎吴善如。大家好。欢迎吴善如。我要送我的书。你刚才后面有听到我们讲话吗？有，我会很有礼貌。不要这样子，不要这样，你不要这样子。我好害怕。为什么害怕？因为这是我人生第一次，就是来你们的节目，面对我们两个人，也是第一次面对你们。然后不是你把我们节目停掉的吗？那个时候是因为那个位置本来是我在做，你知不知道？对，所以我现在如坐针毡。是 Sandy 把康熙来了停掉的。对啊，没有。因为我有收到这个指令啊，因为那时候我就很想再继续做下去。我也很想。然后电视台的老板就跟我说，他说，那个有一位很有力的人士的小孩要做节目，然后你们这个时段他喜欢。对，然后我们就说，而且他说那小 S 毕竟已经是上一个年代的人了，我们现在要接班的是就比较接近年轻人的一个主持人。对，而且他就说，蔡康，你虽然有主持节目，可是人家的爸爸就是比你厉害很多啊。所以我们俩就被他们俩赶走了，就哭着离开电视台，然后把位置让给他们。我们最后一集为什么哭那么惨，就是因为我们真的很舍不得那个节目。你干嘛抢我们节目啊？你现在抢到了，你觉得这个果实甜美吗？
其实我出了一本书，叫做《我的存在本来就值得青睐》。你说什么？我一直以来都是很努力的在用这句话安慰我自己。我的存在，好嚣张的书名。你好自大哦，自大鬼。你的存在就威胁到我们的存在。不是啦，不是。好，因为有你的存在，所以我们不需要存在，对不对？那我们两个出书叫我们不在好了，就是。好了，算了，没关系，因为我其实还蛮豁达的，不然小明星给你们主持，然后我就从今天开始退出演艺圈。我刚才听他说我们是小明星吗？不是，我的妈呀！所以是我的节目。在他们眼中，我们已经小明星了。我们已经是康熙来了，拜托，谁要小明星啊？知道他刚刚说他很豁达，所以显得我们两个很小气啊。我们是小心眼，抱歉，对不起。好了，其实这一集还有另外一个主角，没有另外。我们是要跟你吵架怎么样？没有，其实当时真的是，就是你瞧我们节目就做好。哎，书要拿完。书还是送我一下，谢谢两位，谢谢。第一本书，谢谢，小姐，请坐。谢，请坐，你们先请坐。哎，我是要坐哪边啊？你爱坐哪就坐哪，你是主持人啊，要不要坐我们的位置好了？我坐这边就可以。有什么要再找我跟我说？如果你不知道他是哪一家的孩子的话，看五官看得出来吗？完全看不出来啊！谢天谢地。你小时候有这个担忧吗？其实没有，长得像爸爸。我从小就长得像妈妈，我到现在仍然坚持这么说。你有跟你爸爸核对过这件事情？有。然后显然我是失败了。你爸觉得你很像？对，其实我们有些神韵还有笑容，其实蛮像，就是其实越看越像会，真的眼睛那边哪有啊？眼睛啦，就是眼睛圆圆的。我觉得他在我们这边比较敢跟我们顶嘴，他在他爸旁边的时候好像很小心，因为他很瞧不起我们啊，因为我们节目就是被他抢走的啊。我决定先忙我自己的事情。真的吗？到几点？等一下，我其实没有啦。我觉得是因为一直以来都很认真的在看，就是 S 姐跟康永哥的节目。而且我之前在美国读书的时候，是随时只要康熙上新的，我们就一定要立刻在网上找来看。看你们时间比看我爸还多，所以看到觉得说干脆抢过来。不是，因为很熟悉，太熟悉了。你没有打算放另外一个人出来吗？有人是不是？对，有人啊。我不是重点。好，我们欢迎炎亚纶出场。欢迎。嗨。耶！欢迎你，直接坐这边。对，真正的主角来了。赶快出来，赶快出来。第一个问题是，你会想要当吴宗宪的小孩吗？好像不太想。为什么？因为他跟我说，他爸会半夜把他们挖起来喝茶。就是2、3点那种。为什么要这样子？他就是很浪漫，然后那不是浪漫，那是骚扰小孩。他就是下班回家想要看看孩子嘛。那他出门上班，然后回到家，我们时间都完全对不上。一般电影里演的都是打开房门看一眼小孩在熟睡，露出温暖的微笑就可以关上房门。没有，他就是门打开，然后灯全开 ，Party time， 然后就所有小孩起来，然后他就会把我们拉到阳台，然后就是泡一壶茶，然后坐在那边。是喝茶，我身为大姐就负责跟他聊天嘛，还要抬杠。对，我就是，对这样，那聊，然后他就一直斟茶，一直这样。你是几岁到几岁跟他住在同一个房子里？从小到大啊，就现在也是吗？现在我才刚搬出来，现在才搬出来。你不是被送出去念书吗？就只有出国那段时间不在而已，但是其他的时间都跟他住同一个房子。对啊。然后每天到 party time 也没有到每天啦，就是他心情突然上来了，然后就 party time。所以你跟你的弟弟妹妹们是真的住在一个房子里，然后爸爸是会回来的那种。对啊。跟我幻想的不一样你是想象我住孤儿院吗？里面有妈妈吗？有啊。你说房子里面有一个人是妈妈吗？有啊，所以就是爸爸妈妈一个完整的家庭。我真的很疑惑，大家到底因为大家的形象会觉得说他们是一个妻离子散的状态，对不对？因为他们自由自在的住在各个不同的地方。没有啊。你们其他的家人会聚在一起看爸爸主持的节目吗？尽量不要。我们今天可以用连坐法来问他们呢。怎么说？我觉得炎亚纶一定会告诉我们 Sandy 现在在交往的人。而且大家都知道吧？因为炎亚纶为了保护他自己，一定会告诉我。没有，我们要保护自己啊！我们要保护自己。
Sandy 在跟谁交往？哈，我不知道他在跟谁交往你们俩不是很熟吗？我们是塑料闺蜜啊。你们有每天通短信吗？没有多久通一次？几个礼拜吧。一天通一次，从昨天开始。是真的没有。你们最近有约出去过吗？就昨天。你们是为了上的节目，只好逼自己变熟吗？赶快聊一下，快点，明天要聊什么不知道？那不然先吃个饭好了。所以炎亚纶，你不知道他在跟谁交往？我只知道他有一个稳定的人。是这样吗？还是我们先回家？不是，已经被拍到很多次啦。所以被拍到的那个人是谁啊？他是我教会认识的朋友，所以他就是你现在的男朋友吗？所以你们真的一起去看2亿的房子哦？哈？喂，这些都有被拍到吗？没有。但是有见过你父母？我的父母亲完全熟知我身边所有的人。哦，所以你爸也喜欢他吗？他从来没有跟我说他不喜欢任何一个人呢，在我的朋友圈。即使你交往的对象是演艺圈的人的时候，炎亚纶，我恨你。为什么会有这个答案出来？是炎亚纶邀你来的，是不是？你不是跟我说我是以你好朋友的身份来现场吗？难怪我想说，为什么昨天吃饭你一脸就是云淡风轻的样子，不干你的事的样子。炎亚纶，你在飞轮海的时候会比较自己跟自己的团跟其他的偶像团会啊的高下？会觉得你们比较红，他们比较不红这样？没有，我有一次看到东方神起，我就觉得自己好烂。你说韩团东方神起吗？对，你的意思就是说，直到看到东方神起才觉得自己比不上，所以之前其他团都 OK。也没有啦，也知道自己就是唱歌的时候，大家的那个不是很整齐，跳舞也不是很整齐。所以你对于飞轮海这个团体，你自己评价不高哦？它有它的价值。谁要这种答案？那有比赛过颜值吗？颜值我们算是前面的。你说跟其他团比是不是？对，我觉得是啦，是帅哥啊。好，今天2位客人都有拍他们住的地方，我们来看炎亚纶先生拍他家里。Sandy， 你真正开始崇拜艺人的时候是谁啊？ F4啊 ，F4哦，我也崇拜过 F4啊，就是颜值，他们现在还是很帅，还是很帅，对。对 ，Sandy 迷恋过仔仔，迷恋过，我也喜欢过。从小看 F4就会觉得好帅哦，是单纯觉得怎么会这么帅？那你为什么不请你爸爸邀 F4见面什么的？我就不是那个路线的。可是你有遇过那个周渝民本人吗？有我居然有一天在我们家那时候开烧烤店在东区，然后我就在门口擦桌子，然后我就擦桌上，然后就看到一个人走过去，然后我其实蛮脸盲的，只是觉得哇这个人的侧脸好帅哦这样，然后就仔细看发现周渝民耶，然后我就毛不丢了，然后就往外冲，可冲去根本没有想清楚要说什么，我就说嗨这样，然后我就是一个小孩，然后他就嗨。然后我就说，我可以给你拍照吗？然后他经纪人就出来就说，他还没有化妆，妆法还没好什么的。然后我就然后因为我妈看着小孩冲出去，就赶快拎了我的包包也冲出来，一个小朋友的背包。然后他就说，那不然你帮我签名可以吗？拜托拜托拜托。然后经纪人说，对不起，我们在赶工作赶时间这样。然后最后我真的是。用了我全身最丢脸的那一刻，我跟他讲说，我爸是吴宗宪。你竟然讲出这句话，然后嘞，他就立刻说好歉，然后他就说哈，然后经纪人就说你是谁这样，我说我爸爸是吴宗宪，然后他就根本也无从求证嘛，他就。你帮他签一下好了，他真的很想要你的签名。连吴宗宪都搬出来，他应该觉得我在说谎。然后要不是为了要签名，没有人会愿意承认自己的爸爸是吴宗宪。可是我人生活到今年为止，我在这么一次真的就是说出我爸是吴宗宪。对。你当时呐喊这一句的时候，不知道成不成功，对吧？不知道啊。万一对方不买这个单也没办法。对啊，而且我才12岁嘛，我那时候。后来回想也会觉得说，天哪，好造成人家的困扰。12岁有证件可以证明自己的爸爸是吴宗宪吧？12岁应该不会带证件在身上吧？而且我觉得周渝民也不会无聊到说你证明给我看。对呀，就签个名就算了吧。所以 F4的颜值跟飞轮海的颜值。
F4是始祖嘛，还是给他们那个？你还干嘛？你还是不肯认输啊？我觉得吴尊还是可以蛮帅的啊。所以你觉得飞轮海里面最帅的是吴尊？当时是这样觉得吗？现在已经不是了吗？应该也还是他啦。还是他吗？对啊，那你有觉得谁的颜值比较还好？飞轮海里面，我啦，我普普通通啊。Sandy 刚在旁边喃喃自语，好像有话想讲。啊，我只是很喃喃自语说哇塞，怎么样？你觉得我不应该问这个问题吗？没有，我真的很高兴，我真的是没有，我不是团体，我就是觉得很可怕。你跟你爸团体是一团的啊。哦，那我们的颜值很好分啊，他最丑。啊，今天 Sandy 进场的时候就送了我们他的新书《我的存在本来就值得青睐》。这书名有惹到你吗？就觉得他对自己很有自信。没有，我除了在看作者有没有介绍爸爸是吴宗宪之外，我也在看他有没有请吴宗宪写序。有吗？没有。你不觉得爸爸会失望吗？我有口头上问他，然后他就跟我说好啊好啊，我说好，那我等你。结果就没有，然后我想说，他应该有他的想法，所以我就没有再去问他。哦，那他有看吗？应该还没有。里面有写到他的故事吗？也没有哎。所以就跟你讲，他爸爸不是吴宗宪，因为吴宗宪有那么多故事可以写，刚不写。我不熟。你是不是觉得我们两个很幼稚？不会，我很习惯。可是你刚刚那个答案我很喜欢，就是其实有邀爸爸写，然后他一直没交稿，说不定是懒，说不定是忘，说不定是忙，所以就算了。对，我觉得他有他的想法，你就不会再问第二次？不会。哎，你平常跟朋友聊天的时候，你的朋友们不像我们这么好奇吴宗宪吗？会啊，我从小就被问到大。那他们问这些问题，你爸真的会说嘿嘿吗？嘿嘿，厉害了！就各种什么问题都有。那你会不耐烦说我不想要再聊这些事？不会啊，就是有问题我就回答呀。那他在家真的会说嘿嘿吗？不会，但他会说那我们就客起来啦，然后就吃饭。点外卖说他怎么那么奇怪？在家还在有综艺感，是不是？这里边的故事风格好混乱的，真的，我脑中都浮现不了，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家庭？他是这样子的一个很有趣的人。你看炎亚纶的言行的时候，你会认为，如果你是他的经纪人，你会认为你要派一个人在旁边规劝他，或者是在他出状况的时候要跟他商量事情吗？不会，随便他。对啊，我觉得他很正常啊。怎么了？就让我觉得你也需要一个人派在你旁边。对，他觉得我很正常，他觉得你很正常，很不正常的事啊。很好的事。没有正常与不正常这个区隔，对，只是每个人不一样。那可是你自己有想要一个人在旁边阻止你做一些事或讲一些话吗？有过这段时间，没有什么用，而且反而会。你委托了什么样的人来做这件事？没有委托，就是经纪人。经纪人，对啊，经纪人。然后会说，你可不可以不要常常发言什么之类的？会不会还是要先想过啊？还是你要顾虑到另外一边的人怎么想？这样。然后你就会跟他吵架吗？没有，我就会有一段时间，我就会好，那我忍一下。但后来觉得那个反作用力实在太大了。这么多人跟不愉快的剧组一起工作过，你拍完了那个戏会讲说这是一个烂剧组，这是什么啊？是实在压抑不下来，火大吗？对啊，你都熬到拍完了，为什么还要？我头都洗一半了，所以一定要把它。所以怎么是拍出来的内容很烂，还是说是内容？你不觉得很尴尬吗？有时候看你应该不看偶像剧，但是我自己演的当下，有时候就会蛮尴尬，我没有办法说服自己。但是因为已经在播了，你不能。那你当时看到那个脚本的时候，你干嘛切？我第一集、第二集他们都写得很好，后来越来越烂。再来了之后就觉得，怎么突然这个角色变了一个性格，或者说本来已经设定好不喜欢吃蛋，但是后面出场的东西食物里面有了蛋，然后我就说，所以我还问了编剧，所以这个是因为他怎么样开始可以吃蛋，他说我不知道，
就他有去测过敏源，后来发现其实是可以吃的或是上。过敏，可是那个测过敏源的戏，可能大家不会想看。太详细了啦。真的测过敏源。你是说测量的时间6天，他们就连续6天都播这个内容吗？就还在等，然后看医生一直在看那个。哦，我有时候忍不住，我就曾经对那个编剧说：“你自己写你都不知道。”然后就飘开了。那编剧怎么收场？后来我还持续的攻击那个编剧，你说就是他在别的制作公司在教新人，然后就在下面留言说：“你这样还能教新人？”你干嘛不放过他？因为我觉得他是在残害这个行业啊。他可是虽然 maybe 他有进步，你不知道、啊。没有，就是短短的，就是拍完直接我就看到他去教新那人。他有看到你的留言吗？我不知道，他可能也是会装傻的。因为他如果不装傻，他也没办法写出那样的。他没有回，他肯定没有回，对。但是我就是会追杀。我觉得这种人不应该存在，我就会追杀。所以你到现在还觉得他不应该当编剧？我没有看到他了。哎，可是好，比方说你的工作本来就是一个要跟大家配合的工作，对，很容易就会有某一个环节不合你的意。对，你跟 Sandy 接下来一起主持节目，然后制作人就会跟你讲很多他们答应的事情，然后等你走进摄影棚那一天，很可能那个布景就跟他答应你的差了10倍，所以你当场就要讲吗？我会有用我的就是对话的时候的一些停顿来让他知道我觉得哪里怪怪的。是怎么做到？就是比如说他可能在跟我对脚本的时候，所以亚伦在这一块的时候可能要跟乐队一起唱，对，但是没有乐队，然后就会好，然后就这样他就会收得到吗？我会蛮明显的啦。然后如果这个人真的是笨到收不到，我就真的就会直接讲。他不是笨到收不到，他就是不要收到。我会说，所以你之前说的乐队呢？你会讲这样吗？我会讲这样的话，好勇敢然后是很阴森的说法，是不是？没有阴森啊，就是所以，我就会用所以用反问的这样子。所以你刚刚讲说业界不要有这样的人，所以你心里面是有业界这个概念的。有，我其实很尊重在场的每一个人，是不管是谁这样子。但所以有些人就是不专业的话，你就会生气。对，一颗老鼠屎我就觉得好烦哦。所以如果 Sandy 在音乐响起的时候跟你说今天要录什么，你也会生气吗？不会，我是觉得这是遗传的。我很认真耶，不会了。如果 S 跟我说，我会 OK， 你会 OK， 因为该知道是什么是我，不是他，所以他不知道是无所谓啊。我如果全部都知道，你会不会吓到？我会吓到。如果是反过来呢？如果康永哥突然在开场前转换说等一下要录什么，我就会说你是谁？把他脸皮撕下来，就拉下是宪哥。这么多年，你不知道我是吴宗宪吗？哎，炎亚纶，你这样子真诚的讲出你的想法，然后惹来了一些抗拒的时候，你会觉得自己很麻烦吗？在讲这些的时候就知道会惹麻烦的啦，就是它就是一个你要承担的后果啊。哎，你跟前公司解约的时候也抱怨了前公司，有吗？没有啦，我们好聚好散。就你说你当宠物当那么久都没拿到零食啊，这是一种形容词啦。不然真的你觉得我的阅读能力有这么弱吗？这一听就是在讽刺啊！就这种话也敢讲哦？所以你受不了他们的什么？比如说现在很多宣传方式啊，就是要买年框啊或者什么的，然后我们就去跟公司争取，好不容易你出了一张唱片，你当然要大肆的宣传，然后他们就是没有，不宣传，就是连我的前辈们，我才知道他们也是要去据理力争这样子。我不懂哎，为什么出了一个专辑还不宣传？因为其实出唱片真的是一个夕阳产业啦，所以你要砸多少钱，可能他们心里有一个很清楚的界限吧。可是我的问题是说，你讲了这些之后，产业如果没有改变，可是你自己会变得比较开心吗？会，哦，那就好。因为我也知道这个可能会有，这是双面刃啊，可能会伤害到我。但是如果不去讲，可能就没有人会愿意去做改变吧。对啊，就比较可惜啦。你觉得敢问这一题吗？这一题，因为他好像有对这件事情发表意见过，就是你跟阿本的事。哦，你干嘛要害自己？说还好，因为我觉得没什么，就曾经真的是很好，但现在就是完全就是朋友这样。是有发生什么事吗？
发生什么事？没有发生什么事啊，就是好朋友这样子。这本来很好，然后突然变不好，没有到不好啦，就是不会再联络。有没有？我们常常联络。你现在有没有后悔？你叫我们什么都问，没有？你要不要收回？好，我收回好了。因为我自己问的很害怕，而且我看你表情也很尴尬啊。你干嘛叫我们？脸本来就很尴尬，你干嘛叫我们什么都问啦？你就照刚刚那个路线说会怕，我们就算了。哦，好，原来是可以这样哦。可以呀。Sandy， 我问你，其实你接下来跟炎亚纶一起主持节目，如果工作上合作的很好就好了，也不一定要变成朋友啊。这不是一个一定要的事情。你是要跟大家讲说我们俩不是朋友是吧？现在讲也来不及了，就是已经变成朋友有什么办法？可是我跟他真的是，其实真的没碰几次面，但是真心觉得很好聊的朋友。他是特别指明你们2个人是吗？其实我不知道这个过程是什么，我是被通知到的，所以我们2个都是被通知到，所以其实也不知道为什么，但是就是原本也是带着战战兢兢的心情，想说，好吧，第一次开会就来看一下感觉怎么样。就刚好开会，他就坐我旁边，然后就觉得天啊，完全跟我想象的炎亚纶是另外一个人，因为我印象中的炎亚纶就是对，然后就是飞轮海啊、偶像啊，然后演员啊，都是王子的那种感觉，这样。然后我就一直觉得会不会不知道要跟他聊什么，结果没想到我们聊天就很好聊，因为聊到都没有在开会，反而是还没合作就先当朋友了。所以今天你觉得我们对谁比较不好？我觉得我们对他们俩都很好啊，都很好吗？你们有不开心吗？很开心。这是什么奖？我觉得 Sandy 好像受到严重伤害的感觉。有吗？没有，是我啦，是我很不擅长上节目。我上节目我自己就会很紧张。对，你回去会跟你爸告状？不会，有什么好告状的？我觉得你爸爸看了你讲他那些在家里的言行，他会高兴吗？觉得蛮可爱的，这是他很真实的，我觉得蛮可爱的。他其实也没有打算要隐藏这些啊，只是他不会自己讲说，我在家里都只穿内裤，我就没什么。对啊，谁会自己讲？对啊，没有机会让他表达这些事情。对，所以就是我觉得这是可以跟大家分享的事情。那我们这集结束之后，炎亚纶会不会在网络上写我们的坏话？不会啊，就说产业里面怎么会有这2个人？我本来以为他们2个很专业，产业里面超需要这2个人，整个产业就被这2个人带坏。哦，这就我觉得很荣幸，如果我们可以对产业有影响的话。好，所以我们还是收了一些，可是我的态度是说，我们总要留一些问题以后再问。他们2个这么年轻，然后将来还要做很多别的事情，我们迟早还有机会问的。是，所以不用把问题都问完。谢谢。你听得懂吗？就是下一次还会更惨。赶快说谢谢。哦，谢谢。可是我真的觉得怪异啊，炎亚纶从来没有怕过上康熙。对，我觉得还好。你没有怕过面对各种？我比较挫折。为什么？因为我都接不到他的梗。我有说过你什么吗？没有，但是就是我觉得你超好笑，但是我接不到，就是跟他爸录影是一样的感觉，就他爸的也是没有逻辑的，是，然后你会突然被他哇太厉害，太好玩了，对，这一种的，我会很。所以你每次来都是想要接住他的梗，是不是？接不到，殊不知接不到，都不知道从哪里掉下来。你先跟 Sandy 主持，然后之后有机会就跟 S 主持好。他的梗应该好接吧？很好接啦，我就是脉络就是这样。他的逻辑是可以想象到的，对。所以你们节目就会变得很无聊。好了，我们谢谢来宾。这个结论。